做不下。后迄落人为着听传话，含一个肉体平衡者，为了表示超越能力，所产导致欺骗。上天在上，我所产导致，今日若当听到魔杀后壁迄道话我听，我甘愿即个肉体比我强，所以了后当中，迄个所产导致魔杀讲出来，心必免疫，即必为用。心必免疫，即道话讲，生灭灭，即个用，即道话讲出了后，所产导致飞去树仔顶跑跳，一直要实现咱的梦。所以跳了后，即个魔杀化作一个天使怎啊死？怎啊死？伊就是考验所产导致即个心智。所以咱讲即个讲有时讲讲文字变化啦，一个肉体啊外面用的是即个物件吼，就是讲一个人所产导致，物质迄个新变化啦，不如迄个，外一笔来先啦。就是讲你若当了解即个变化啦外一笔不要紧啦。反正讲当下就是咱当时，咱如今讲表面就接触到，找不到事情的即个原因。所以因为伊讲到即个心必免疫，听好，因当然你啦你讲即个物件，或者讲的答案，生灭疑。重要这部分，是安怎讲？诸法如常，是生灭法，这叫做世间法。咁是安尼，心灭免疫，这个心灭生灭，这个意是讲什么啊？这是一个过程啊，生灭是一种过程啊。但是伊本身在讲嘅，所以讲。是即个心灭，即个叫做世间法，也是法体，即个叫做气氛嘛。咱讲说叫做气氛。即个气氛来体当中，当然伊有心灭的物件。但即个心灭，即个法体的心灭，只是我今日做参的，我用的即辆车，用歹去了后，我是毋知影后即辆车，这是一个过程转折性的过程。毋是讲今日这车歹，含迄个司机窗过去，含迄个司机窗过去。我今日用这辆车2辆来这辆车，我若当用这辆车较特别钱的，我后厝我来买是买这免，是。我今日这是世间我做的人，但是我若在用着这个巴铁，因为我好好收，这个巴铁转去了后，我这个这个巴铁，就是这个身体，这个巴铁是一个工具，但是因为这个巴铁一个工具，我后起来借着这个巴铁，如果若搁收，我后起这个身体自成这个命，会当怎啊？证着较好的地方，就参照讲你今日你用着这个巴铁去行功了完，甲用着这个巴铁。去做最后行是两种无相像的结果。所以呢，因为这个巴铁做业，这个身体受罪；这个巴铁你若做业，这个身体受改造，对这个道理嘛。心灭，所以因为所产生灭灭疑，心灭免疫，这个意是一种的民族在一个过程，但是重要就是一个物件，这边。然后这边不用，这边，迄个极美，迄不叫做完美，迄个极美就参像我做你夜晚在困的时阵，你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今日进入了迄个如
迄个级别。对我想要问讲，王先生，你昨暝几点困？你甲我讲，我昨暝7点困，你昨暝才会进入了如何，迄才会显就这个级别。但是你甲爬起来，你6点起来，你6点已经处理你家己这个级别。你的思想已经3、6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入去到厝内迄个当中变怎啊？极美回了。你昨暝一暝讲我，你好困无？我昨暝一暝到天光，我昨暝一暝到天光啦吼。是你一暝到天光，因为你入去当中呢，拢总无改变，所以你进入了迄叫做清净，迄叫做清净。清净，迄叫有我。你一暝你困的当中，你后哪？你若是讲你卖臭豆腐，你卖迄个火锅也知影，你卖肉粽也知影，你卖米粉也知影，我肯定你昨暝都袂无。是不是呢？你爬起来，这个会微动的，你会快乐吗？你看着痛苦，显得你没有进入到极美的。但是你一路。咱人会烦恼，会痛苦，会是非，会对立，会做这物件，毋是你昨天没有办法找到真理。是安怎今日咱人来到这个世界，听着死着听，听着我就欢喜，因为你为了要生活开，因为生死这是一个一直的物件，这是一个一直靠这个生死，所以离咱佛经来讲，叫做。生死业感不平等，生死内涵本平等。生死是世界人讲，内涵是2世人讲，阿罗汉讲，是毋是安尼？但是伊个讲生死内涵本平等到底生死是咩咧讲个呀？我来做个简单比喻，咱人世人讲贵心平等，贵心啊，这个。咱讲过身，佮过一个身躯，是对一个过一个身躯，是这个身体咧过这个身躯，是这个身体咧过这个身躯，毋是这个肉体咧过一个身躯，毋是咧解释。你这个肉体，你会当过哪？我去到咱人结束老化，你在烧掉。这个身体，咱常讲一句话，伫道生劫来价值当中，不增不减，不跌不息的物件。所以咱拄则讲的，玉林必会改生活法不如先定力，而今改传，当时咧讲安尼这就是我就是讲，你今仔日人玉林必会不改生活法，你完全无了解生活道理啦不如先定力去改传，这个改传就是改出啥物件？即便能够得解脱。这个疾病，这个疾就是我之前讲的，它是一个肠燥，面肠病，你会讲讲这个大病，就参照我的这里是判断比喻，这个太阳物件，咱今日讲这个太阳有公转，它有自转，那因为今日若照着咱这边，咱叫做天光对不对？咱这地球若转袂了照着咱头一体，讲叫做银行对不对？详细的银行对不对？但是我请问咱，这个月，这个太阳有阴暗时啊，敢有日时无？这个太阳无日时啊，阴暗时，是因为这个日头都晒过了后，伊照到着咱光这个日头叫做哪？叫做阴暗时。其实阴天，因为伊完全它是如如的不动，是安尼。就参讲你若，这老师问这学生同学，那今天我问你一个问题：太阳今天从哪里出来？一个囡仔就讲假孩子，老师我知影，今天的太阳是从高山转出来的假。那乙同学不是从高山。是从海边顶温过来海边，是不是？打电话海边，然后对海转出来，对不对？有同学不是，因为这个太阳是高楼大厦转出来的，因为就在城市。但我问你，三个对无？三个拢唔对啊！
拢叫伊是看你上，拢叫是看你上，拢唔叫是讲你，拢唔叫是讲你，是安怎叫看你上？上，无你看我来，我山顶看卖，你来看，敢是拢伫山顶边啊？啊无你带你去阿里山看旁边，你若短程嘛，拢去阿里山，啊是伫山转出来，哦对不对？因为你看就是一样，但是因为这个因就是讲离海边，你离海边当然嘛，伊无能早就不要转出来，跑入大厦，这是一个遮度，换一个解说它是在以下理论下，但是昆德来讲，凡所有相，皆是希望，它不是一个真实。不过你那种执着在个人的看法，咱当这个我们当然，哦，拢你这样，拢你这你家己的理论，拢你这你家己的看法，所以讲叫做你家己看叫做哪叫我执，你家己看叫我执，这你家己看法，所以要用力，那力不是如如嘛，对不对？太阳，哦，咱不讲讲，它离开了一切主相，离开了一切地球主相。这个对啦，哦，它是如如的努力，我的这里是刚刚的努力。你今天有一个如如的太阳在你的身体，你有一个如如的清净，这个叫清净，清净本体，清净本体，这个如太阳，这个是你看，你有一个太阳比你内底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你有一个太阳比这个内底当中，你刚才你是家己这个太阳。你敢若你这是清净的本体，你真内底，唔是，你唔知。是啊，因为你家己有这个话，我真啊无知，我看法，我到这物件，你的烦恼一堆，你的计较一堆，你的比较一堆，你的想法一堆，对倒来，对你的实体界，因为实体界就是咱社会是常讲的，你没有办法达到极限，就是因为你今日去这个变量，你这个变哪，这个太阳乌云来照。其实乌云甲太阳，这是差足远的物件。哦，乌云甲太阳是差足远的物件。你飞机若飞去乌云顶，是毋是拢叫做海阔天空？哦，太阳高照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所以你咱互照，点啊照着咱就讲啊太阳无去啊，所以咱就是以相，以这个相去看这个物件。啊，咱互咱的思想，互咱的逻辑，看不掉的，我的看看不掉的。我的理论看不了，我的心理世界看不了的。你家己有一粒清净的本体，就参像迄粒太阳。好，伊遐如如伊遐物件，你怎安怎？咱讲欲见天上尾啊，是你掌上的明珠啊。你家己有一粒明珠啊，你家己唔知影，你看天星你也袂明嘛。所以你今日去学法，你进入大生活当中，要安怎理想？你安怎把这个物件，把你这个看不了这个物件给归掉，你安怎进入了一心不改，哦，叫做理想。啊，这上你若过离，就是讲离一切诸相了后当中，你会当离佛的佛法经内底当中有一句讲，哦，离幻即离，啊离幻即改，这个意境，你就是了解，一切物件拢总是一个泛化的物件，离幻即离。你我当然无去研究，离幻离着一切泛化物件，你就觉讲，迄个物件只是现现你如来的心灵内底。所以理想，咱已经讲啊，现在就是讲，迄个理想，你无互一切主相去来看掉，或者解说，就你无互迄个主相来打掉的，安尼叫做理想。一边就是现出着啊，现出着常照常电，迄个电。这不有常照哦，这太阳常照哦，这太阳常电哦，就是讲显出着伊家己你自心如来这发生出来。啊，若安尼咱个做一个解释，一切诸相内底当中是你的心上的大法则，一切诸相就是你心上的大法则，甲你讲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安尼当中，咱当时咱教育太祖直接一指导位。就讲理想这边。